响，快给你爸开门。老妈让我给老爸开门，快开下门。我去，这老爸是什么情况啊？回家怪谈，想办法拒绝妻子，不要违背妻子的要求。妈妈患有老年痴呆，不记得你的名字，家里没有猪心脏，没有。怎么才回家？本地扫了，翻一会儿就好。所以要拒绝老婆的要求。那老妈在，让老妈扫地。妈，我今天工作太累了，你扫吧。哎呀，大强，去窗户看看，你爸回来没？老妈不是不记得我名字吗？所以她不是老妈。那我用手机打电话。这有人在咬别人脖子，我看会热闹，一会儿回家。咬别人脖子，这什么情况啊？吃饭啊，做了你最爱吃的猪心。可规则说家里没有猪心呢，老婆表情还不对，用泡面当借口。我太饿了，刚把泡面吃了。那好吧，不早了，该睡觉了。这里应该是卧室，这垃圾桶里有纸条，如果床下有声音。